啊！你怎么在我屋啊？这是我屋。呃，我以为这是卫生间呢，我没看到你的腹肌、胸肌、人鱼线。这两间房间是相通的，没关系，你看到了我也不用你负责任。演个戏而已，还真亲？不会是喜欢我吧？江离离，你清醒一点，他是你黑文姐夫，你们是朋友，朋友。 有没有办法只让一间房断水断电？我的赖总，现在是下班时间，你总得给我点私人空间吧？小何，这么多年来，你一直是我最得力、最信任的伙伴，嗯、我相信这点小事你一定不会让我失望吧？行，那我。哎，李哥，睡了吗？有事麻烦你一下。 怎么回事啊？刚洗一半儿，哎，啊，停水了？嗯，不是吧？停水又停电啊？ 怎么回事？嗯。啊，赖总，你屋有电啊？嗯。我能借个电吹个头发吗？我帮你。呃，不用了，我自己来就行。 呃，嗯、uh, uh,，不用不用。坐。<noise> 陈丽丽，莉莉你逃不掉的。这是您的押金、哎，嗯、先生。我今天早上下楼吃早餐的时候、啊，看到小冉姐从赖总的房间出来了。你说他们既然都睡在一块了，为什么还要开两间房？哎呦，你懂什么？有钱人任性呗。小冉姐跟赖总住一块了？对啊。哎呦。 他们俩都同居了，<对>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吗？就是，走，大家,家走，小冉姐走。你昨晚跟赖总住一块儿了？停电了就凑合一晚上呗。你们没干什么吧？我龊，还能干嘛呀、啊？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你要出什么事儿，我怎么和小人姐交代啊、哎？不会的，我不会让我姐担心的，你放心吧。 不过话又说回来啊，赖总还挺会照顾人的，我这头发都是他吹的。啊啊！哎，小然姐，这么巧，你们今天回去吗？我们的工作都完成了，剩下的交给王导那边了。哦，那不久之后你们就要开机了吧？嗯。那萧寒什么时候进组啊？我找他玩。萧寒为什么要进组啊？不是吗？ 哦，那我搞错了，那我先走了。嗯,嗯一共就三个人，那不是萧寒就是唐娜喽？没有，不是还有一个从女团出来的吗？嗯，那小姑娘最近新接了一部综艺，乐萌肯定拒了，不然还参加什么综艺？那我们，嗯，帮我约一下田大人。